球表演，用嘴勾不住，往哪踢呢？找我的搭档啊，一点不配合，就这位置，非常准，勾住射门，加进角，太随了。 乱踢的还能我补救，好，在这位置射门，百踢百中，这脚法确实不一般。这会儿球变成你的了，第一脚射门打在这定柱上，补射球进，咱接着来看。 这是争抢，好，人家打门，最擅长的是门前抢点。再来一次，好了，这就是他们为大家带来的球。